这7种东西放冰箱可能堪比定时炸弹，不保鲜不说，还越放越坏。1. 碳酸饮料，只可冷藏不可冷冻。2. 玻璃瓶液体，比如啤酒，和碳酸饮料一样不能冷冻。3. 高度数酒精制品。4. 热带水果，冷藏会变黑变味。5. 淀粉含量高的食材，比如土豆、红薯，潮湿低温环境下更容易发芽变质。6. 茶叶。7. 坚果。